接不接受陈同佳台港背后的政治考量。我们的总统嘴巴高喊主权，实际上却放弃中华民国的司法管辖权。我们也要特别注意了，因为毕竟牵涉到政治方面的问题比较敏感。港女命案嫌犯陈同佳想来台湾自首，接不接受触动台港中敏感的政治问题。香港方面希望把球丢给民进党政府，并借此平息反送中的怒火，但民进党政府担心此举会开先例，等于变相的送中。更何况积极鼓吹的牧师还有中国政协的背景，动机不单纯。至于是港府派人押来台湾，还是台湾派人去押解，会不会被矮化，都是问题。如果香港政府要跟我们司法互助，把相关的证据、调查的资料、笔录及去搜索的所有的状况给我们，我们台湾也会来加以审判，但不是让重犯随便爬爬照，这来台湾又不是来身体检查。不过另一派的人认为，政府当时千方百计要引渡英国商人林克颖回台受审，这次为何例外？更何况司法审判也是展现主权管辖权的一种方式，怎么样来伸张国家主权，没有比这次更好的机会。你好好审，用我们中华民国的相关法律来审，这也是给中国大陆的上一堂课，不是吗？政治中心台北报道，我是立法委员郑运鹏，属于你的媒体苹果新闻网。